还是叫莫拉 Gamseko， 才刚出生两个多礼拜的马来莫，一脸呆萌，超可爱。小小年纪，面子却超大。网络掀起替他取名风潮，按赞数一个比一个还要高。觉得应该要 local 一点，像摩西那我就很喜欢，很有台湾的感觉哦、啊。听到就整个记住了。我很喜欢蒙拉 Gamseko， 蒙拉 Gamseko 蛮可爱的。摩斯人听起来像女生。名字白白款，还有默默喳喳 Mojito 佛地莫，但讨论度最高的可能是这一个。我觉得魔花都最可爱，因为就谐音啊。魔花豆是知名插画家创投稿，才刚帮哥哥取名墨豆，这回又抢来当干爹。花有可爱感，豆能相成哥哥，念起来还很像台语的魔花豆，期许他长大后成为很会拒绝的墨。哥哥叫墨豆，妹妹叫魔花豆，我觉得比较好记忆。不少人买单，认为无告勾追，但其实魔花豆截稿前按赞数只获得第二名，因为目前最高分的是这位。视网膜吧，因为我其实平常有看眼球中央，算是粉丝吧。视网膜甚至亲自到动物园打卡拍照来催票，目前按赞数达到11万，胜过莫花豆的10.6万，女星柯佳燕的莫伊基豆超过6万，护国神山台积电取名莫尔定律也破2万赞，甚至市长柯文哲也来参一咖。我想叫叶克膜就好了，到时候他要叫莫林口，多赞了，大家高兴就好了。这个就请大家上网投票。动物园表示，周末后就会公布按赞最高前三名进入决赛，不管最后谁胜出，都已经成功掀起话题。三立新闻的张祖君台北报道。